大家好，欢迎大家来到食堂聚焦。这是今天8月10号，上海当地的时间，打雷暴雨，那个雷电打在了这叫什么东方明珠上，很具有代表的含义嘞。我在这期节目之前呢，我把这个视频跟那个，我们看到的这个在纽约的。自由女神像被雷击中的那个视频，两个视频放在一起，我以为形成了一种很鲜明的对比了，就是那是在美国，这是在上海。那我相信很多朋友能感触到一种说不上来滋味，语言呢显得就很没有用了。8月10号，早晨香港时间早晨7点钟。黎智英，父子被抓。那紧接着到了，大概到了当地时间的10点钟到11点钟，两百多人去了，警察去了这个《一周刊》。那我们就是我讲的是《苹果日报》的事情。结果同时间在10号，在台北的时间上午10点钟，美国的卫生部长。代表川普总统来拜会拜见这个蔡英文总统，所以重新开启了台湾跟美国之间的正式的这种官方的这种相互的往来，形成了非常鲜明的对比。等到了美国，到了这个上海的晚上的时候，这个香港晚上的时候，周婷那个女孩突然被抓。罪名同样是违反国安法。那女孩被抓的时候，显然出来的时候，出家的时候比较匆忙。从她的表情，从她的衣服的状况来讲，我感觉是相当不容易的。这个罗贯聪在推特上发表了一个很具有感情上的一段讲话。如果他们退弃了这个反送中抗争，社运的这个光环，她们就是一个最普通的女孩。那她们竟然成为了在中共眼睛里，成为了真正的敌人。确实是非常令人感触的。也就是说，在上海出现这种事情的时候，就是在这个大雷暴电打在这个东方明珠上的时候，在香港发生这样的事情。那结果在刚刚我们报道的，结果在华盛顿 DC，就在白宫，在大概晚上六，他是5点半开始的记者会，大概在6点左右，6点或者6点多一点，记者会刚开始没多久，那有一个人拿着枪，在白宫的栅栏外面，结果被特勤局的人给发现了，那双方出现了这种争执，特勤局的人开枪，把那个人打伤了。那因为外面开枪嘛，那结果，川普总统就被特勤局的人在记者会半截完全打断，给带走了。然后后来他又争取，询问特勤局的人是否安全，他又返回到记者会，讲述了我们刚才跟大家做出那么一段节目。8月10号到在今天的环境中。就显得围绕地球转一圈，显得非常的特别，显得非常特别，而也让我蛮感触的。在时间，如果你能在时间的背景之下连在一起呢，你能看到它的完整性，我个人觉得看的完整性。而就在我们在看这个故事的时候，在香港出现另外的事情，香港的。凌晨2点多，很多人去排队去买这个《苹果日报》，很多报摊的《苹果日报》早晨就全都卖断了。那香港人在10号白天，这时候已经是香港的11号了，在香港的白天，那《苹果日报》的股票暴涨到340%。那晚上，而到了第二天晚上，透夜
在印出来的报纸，因为警察已经封锁他，在香港，在这个《苹果日报》的总部里待了将近9个小时，所以没办法工作，但是人们还是把报纸赶出来了。所以8月11号的报纸出来之后，人们透月去买报纸，这个在外头等着。香港人用自己的最质朴的行为来表达他们的。8月10号，那习近平对这个《苹果日报》黎智英的做法，激发起整个香港人的公投式的表示的拒绝，整个香港人要保住《苹果日报》，以他们自己能够表达的方式，没有人知道他们是谁的概念，来表达出他们对中共的那种憎恶、拒绝，对今天习近平的做法本身的是一种真正的描述。所以这是一个特别的事件啊，8月10号，我不知道为什么是发生在今天，也可能知道，人说朋友说8+10=9，是天灭中共的日子，是真正显示神迹的日子，其实这些都是神迹了。我个人觉得是也可以这么说了，需要时间的过程。但对于具体的人来讲，我自己依然是那样，对于自己具体的人来讲，就是选择自己的善。太多的故事表现在这方面。习近平关门打狗，这是苹果，这是台湾媒体写了一个评论，他特约的稿，但我个人不太喜欢他的，我不认为他用词用的合适嘞。习近平连狗都不是，你咋哪能用被他打压的人？被他那可是呢，他里面列举的又有一些确实是恶人，所以但是这个词儿我还是觉得不太那个嘞。那他这篇文章讲述了今天习近平的处境，这是黎智英被抓的，被抓时当时的场面。今天早晨，北戴河告一段落，北戴河根本就没有会议。习近平使出巩固权力的行动，为了定于一尊，他显然彻底在施法，甚至取代毛泽东。所以这是台湾人的看法，太对共产党认识太幼嫩了，他只不过是从政治的角度写这么一篇评论，但用词描绘我个人觉得都很幼嫩了，甚至要取代毛泽东，他已经取代了，他今天都取代了这个马克思主义，对不对？列宁都不用说，他已经取代马克思主义了。香港港警进入一周刊，违反国安法，内外勾结，抓了父子，那被视为中共统治之下的腥风血雨的重大出击。所以这个人就是个文人了，可能是他的编辑给他下了稿，跟他约了这个稿，说你得写这个稿，但是呢他用词上在跟不上对中共的邪恶的认识。消灭香港自由新闻自由、思想自由的政府暴力行动，这根本不是什么政府暴力行动，对吧？这是中共生命品质的表现，
不是单一的例子。而习近平的政敌曾庆红的亲信吴征因为协助洗钱，传出在上海当街遭到抓捕，那表示习近平清除江泽民派系的决心再令上海帮胆寒，根本不是这么回事的。我觉得这个不，吴征那个东西呢，吴征那个东西在推特上我看到，其实根本就不是已经就是说他做那些都无所谓了，我个人觉得无所谓了。江泽民整个派系基本已经不成系统了，所以吴征的出事呢，跟你要说他对着曾庆红去谈不上，真谈不上，还应该有着某种其他的原因。但你说是不是跟曾庆红有些关系，有可能，但是今天的年代已经不是那个年代了。他对所有威胁，习近平对所有威胁他的力量都展开最强势的攻击，他都是以攻击的方式，他不懂得任何其他方式。那这是一个在一个自卑的人握有权力之后彰显自负的一种表达的方式。在曾庆红的眼睛里，他什么都不是，在他过去曾经很长的一个作为红二代的一个背景。那你说他报复曾庆红，在过去的时间里，在王岐山在的时候那是一种情况，在今天那是另外一种情况。他内心中去报复曾庆红，这完全，我觉得完全是可以存在的。那你说他在追缴江家帮，江家没帮了，就剩这只蛤蟆了。江泽民之子江绵恒、马云未来的下场是否受到牵连，受各方瞩目。所以这个写文章的人就比较粗糙，对吧？江绵恒根本不是江绵恒的问题，也不是马云的问题，两回事的。这是完全就是习近平自己在江泽民，他对江泽民、曾庆红任何势力他都不接受，他在全面的开内外全面所有的除他之外所有的对他不接受他都要打击。我觉得这篇文章我取他只是跟大家分享，描绘借助这篇文章描绘习近平今天的处境。那我刚才说了，那打到东方明珠是什么意思？打在东方明珠上是指打的共产党的99年的十九大上啊，是这个意思。所以这是一个令人感慨的一个时间点。打在99年是指中共一大，什么十九大？中共一大1921年7月23号在上海法租界召开，打的东方明珠。东方明珠是江泽民得逞的年代，是今天中共体制腐败的一切的代表，又是99年成大错他回到那个本地的代表，天怒人怨的一种象征啊。然后他说不止在香港，更包括内地。他就谈到了许章润被抓，然后就谈到了这个任志强被抓。那所以习近平的动作越来越升级，那北戴河会议缩短完事后，不排除更加全面的清除异己，层出不穷的上党。不是那么回事，他还往哪上党去？他没有，他会疯了似的打掉所有的人，这是天灭中共的一个必然的条件。这篇文章里的其实他更突出的一点，我跟大家分享，就是说他已经完全成为了一个毒夫啊，完全成为毒夫，已经没有任何其他的这种可言了，所以才出现这种场面了。然后提到说在香港与香港的风情不同，用意不同，内陆清少不同的声音了。压制疫情引来美国制裁报复，欧洲各国受损，解放军四处兴师，经济下滑，水患，一连串的各地问题。所以则是在筹码有限的最低程度上回击所谓的外国势力，包括这个美国制裁等等等等，打击违背民族大义的勾连分，这个
习皇帝面临着艰难处境，无从对外，而对内下手只重不轻，所以这就会给香港人带来了不幸。这是纯粹文人用文字堆砌出来的，我个人觉得这个纯粹是的，所以我只他内忧外患，这是真的。一个独夫一个字儿，就代表了他的完全的处境，在国内是独夫，在国外同样是独夫。川普对他的抛弃是对他的致命，啊，对他致命。那黎智英被抓，港版国安法10年以上，一国一制，操控在中北京的独裁者手掌之中，不要有任何幻想，立法会没了，然后叫钱刚独断，行至何时，一切由实力说话就完了，所以他不是一个信神的，由实力说话，台湾无论如何跟大陆在实力的角度来讲，你是比不了的，对吧？这是不可能的，所以，无法阻止习近平明摆着要一意孤行的场面，要强化训练，强化军事，那不等于没用吗？对吧？我们巡夜打更是不能少，这个，所以这就是你只有知道中共的邪恶，面对很多人没有生命理念时，它的缺憾所在。我刚才跟大家解释了，我用这篇文章是借助他描绘的氛围来表现出习近平作为一个独夫的这种氛围，这种环境，而这一份的独夫的本身的环境呢，在奠定了一个最大的基础，天灭中共的基础，这是我想跟大家真正分享的。感谢朋友们的支持。